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Logan。那本讲我们给大家讲解的是第三方选品工具卖家精灵。那么这个工具呢，算是第三方选品工具里边最好用的一款啊，也是我们常用来去选品的一个工具。那么这个工具呢，除了在选市场、选款式，包括在选关键词等等的一些维度上，都有非常强大的作用。那么卖家精灵呢，作为第三方的工具呢，它是以爬虫来抓取亚马逊前台的一些数据，所以避免不了会有一些和我们后台看到的数据的差距，所以这一点大家要认识清楚。第三方工具到底比后台的优势在哪里呢？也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去使用这个工具呢？其实在我之前的分享里头呢，我也曾经说过很多次。那么诸位去看啊，卖家精灵这个工具呢，它是能够让我们纯靠数据去找到比较合适的产品的。那么我们在使用商机探测器的时候，去选品的时候呢，我们必然要输入一个关键词。那么这里边呢，就局限了我们大家的思维。我输入一个关键词呢，我肯定就是要去看这个赛道合适不合适。那么用卖家精灵选市场、选赛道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完全按照数据去找到合适的赛道。你比如说，我在这个页面上呈现出来的限定值和这个最低值的这些选定方法，那么完全按照设定值来选择一个细分赛道，那么这时候也就是真正的大脑放空去选择产品、选择类目的这种玩法。那么按照我们上边设定的那些指标，我们可以看到有11个细分的行业是可供我们进行下一步的选择的。所以这个点上来说，它比我们后台用商机探测器是有一定的优势的。那当然在选择的时候，我们设定的这些指标呢是要有一定的讲究的啊。我在后边的选品的实操的过程中会给大家详细的去讲解这个操作，所以呢这部分我就不在这里给大家强调了啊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选品工具里边卖家精灵这个工具，除了选竞品，还有在选产品上头的这个下一步的亮点。你比如说我们在选到类目以后，然后呢在这个类目下我们再去规定一些更细的，比如说我们输入了相应的关键词，因为这个关键词呢就是上一步我们在选市场的时候选到了这个市场，选到了这个细分赛道。那么我输入了关键词以后呢，我再根据月销量的底线值、评分数的封顶值和价格的底线值，还有上架时间这么几个条件，进一步在这个赛道里边选到了相应的款式。可以说这一个工具能够实现我们在后台通过商机探测器和 ABA 工具能够快速的找到相应的款式啊，所以它是一个综合类的第三方工具。那么就比如说我们在这张截图上，通过这4个指标的进一步的选择，找到了相应的款式。我甚至找到了什么呢？大家可以看啊，在这张图片上头的4款产品，那么其中第2款和第4款明显比其他2款的价格要高很多。那么它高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升级款的产品，之前的 1.0 版本的它基本上就是一个盒子罩住，然后呢保温。那么 2.0 版本是什么呢？能够在盒子的顶上去安装 LED 灯，然后呢补光啊，然后让盒子里边的温度实现可控。这毫无疑问是在 1.0 版本的产品上做了一个升级。所以按照数据选出来以后呢，你会发现你直接要做的事情就是下一步找到货源。那么当然我们综合应用应该是什么？再去我们的商机探测器里边重新再去看一下这个产品的优势，包括它的搜索趋势的增长。那么这时候你会发现2个工具结合使用，去选赛道的时候，包括选款式的时候，你的目标越来越清晰。再加上我们在 ABA 上做一个下一步的款式的判断，你会发现你的思路越来越清晰。再往后边呢，我们通过这个去做货源的了解，比如说我们找到了带有 LED 灯的这种货源，然后它的价格是多少钱，它产品的重量是多少，体积是多少，算出来的体积重是多少，核算出来我们的产品毛利润。所以后边的实操呢，会把这个部分呢一直分享下去。我希望大家对于卖家精灵这个工具啊，要有足够深的了解，因为它在选品、在 listing 编辑、在关键词框架结构搭建等等方面都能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包括这个工具的毛利润核算的功能也是非常棒的啊！就像我们这个页面输入到
市场行情，输入到采购成本，输入到投成运费，然后输入到广告的这个占比的预算，还有促销费以及退货比例，然后呢，我们能够拿出来一个真正的投产比。那么这个产品值不值得做，其实很快就清晰了。所以这个工具呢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工具。那么如果诸位有需要的话，可以联系我们的老师啊，我们的老师能够给大家拿到卖家精灵的免费使用权限，能够给到大家应该是40多天的免费使用权限，收费版的免费使用。所以这个点上来说，推荐大家更好的去把这个工具应用起来。这是关于卖家精灵这个第三方选品工具的一些简单分享，后边我们做实操的时候会把这个部分带进去。希望本讲的内容带给大家一些有用的点。我是 Logan， 带你每日精进。学习思考实践交流，关注盛瑶跨境 Logan 带你每日精进。